那就是我们园林最有名的智慧便当屋，园林都可以外送。大青蛙来的，它是半自动的，这样可以吗？哦，好像可以啊。低的我怕它太饱了，低会停很久，应该可以一次装多一点啊。我知道。大概去可能多少钱？去嘛，它比较深啊。跟手机要切多久？那也要看。我是3只切起来的。是啊，我们这主要就是可以切丝切片，然后就换刀盘，然后我们改良这边做斜面的，那我可以直接导这饮料。各位如果有园林的在地的企业公司需要便当的，可以跟我们智慧便当屋订购。它那个猪排超赞，猪排是你自己腌的嘛，自己的配方，都有真材实料，然后有那个牛肉嘛，还有双拼，带多少来我都给你全部切完，这边已经刚好切完。